宜兰道县政府文化局主导，搁伫台中图书馆协助指导的电子册服务，经过将近一年伫县内乡镇公所以及十几间校校的推广甲建设了后，终于伫今日由文化局长尤秀中宣布，南道县电子册服务正式启动。做这样的提升了哈，那电子书其实哈，翻过来也是一样，所以它的那个方式哈，跟我们在看书是一样。为了让南投县民会当进一步了解电子册优点，以及加强推广偏远乡镇学校师生会当透过电子册促进多多外拓的机会，南投县政府文化局图书馆在国立台中图书馆的协助和支持之下，不但成功推动电子册服务，而且在将近一年的推广宣传期间，一定在偏远学校得到了明显的成效。那现在有了电子书以后，城乡差距跟他们跟平地小朋友，这个落差就会慢慢的缩短，我觉得会慢慢的缩短。他们的父母长期在外工作的话，书是他们最好陪伴的良伴。那我想这个来讲也有助于我们提升全县的一个阅读风气，所以我们未来来讲当然还有很多要努力的一个地方我们文化局会很积极的来赶快把这个电子书的平台里面能够尽量赶快的一个方式把它普遍到我们全县的一些中小学里面。在国立台中图书馆指导经管的喜欢下，在网络顶端照挂电子册服务，看起来是简单又方便。因为现在民众不用出门，就当照到图书馆的各种册籍，并且都是免费的。因此，电子册服务推广较大，读者都是相当有乐。电子书服务平台服务的对象就是全国的读者，还包含海外侨校的学生。好，所以呢，目前的评价是非常非常的热烈。那引用的次数、借用的人次都非常非常的高。局长尤秀中也强调，电子册相关服务对了民众会当透过网络前往电子册网站来使用以外，那是无了解使用的方法，或者是厝内无电脑，文化局图书馆要提供平板电脑等设备，指导民众免费来使用。记者金凤山采访报道。